望今来，历代高僧大德和祖师们无不付出生命代价，在人间皆历尽艰难险阻，只为延续众生的法身慧命。卢军宏台长追寻佛陀、观世音菩萨与先祖大德之脚步，在五浊恶世的末法时期，不惜生命，妙法揭示人生宇宙的真谛，令佛法真正走入了寻常百姓的心田。我们要让心灵法门在全世界弘扬，靠的是众佛友的努力，成为观世音菩萨的千手千眼。他传承观世音菩萨的慈悲仁爱精神，众生有难之时，他毫不吝惜伸出援手，下至幼儿学童，上至耄耋老人，他平等无碍，施以恩慈。他令佛法的和平理念在国际社会熠熠生辉。他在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多次发言，以佛法的和谐无争推动世界和平，广受认可。观音菩萨萨埵 kind and compassionate to all. Together, let's make this world a better place. Thank you. 62载人生之路，24载弘法历程，见证了一个法门的诞生与弘传，也记载了一个人间大德开山宗师的艰辛与舍命奉献。他践行观世音菩萨的慈悲，春风化雨，慈悲大爱，真正融化了众生的心灵。他谦逊慈悲，海纳百川的高尚情怀，高山仰止，普照人间。佛法在世间，不离世间觉，离世觅菩提，恰如求兔角。百千万佛友正在践行大乘佛法普度众生的理念，追随卢军宏台长将观世音菩萨的慈悲普行世间。正如卢台长所言，众生皆因与观世音菩萨的因缘而登上法船，他永远将众生放在首位。我告诉你啊，师父今天这两天一直在感恩观世音菩萨，你们知道吗？全世界几千万人不是师父渡来的，我今天很感叹地说，观世音菩萨在多少世以前已经到人间来接了多少善缘，你们下面学佛的人多少人跟观世音菩萨已经接下了不解之缘呐、都是观世音菩萨当年度的人呐、只是师父今天非常荣幸的把你们归在一起呀、想把你们带上天，所以我今天是收割者，我更感恩观世音菩萨呀。无上菩提路，点滴慈悲行，卢台长时时处处皆将菩萨和众生顶在头上。他开朗幽默，智慧妙法，启迪众生知因懂果，参悟佛法真谛。在会场、路边、机场，无处不是他为有缘众生慈悲开示的身影。他曾说，成佛是为众生，而非为自己。他为众生而来，亦为众生而去，他从未离开，并将永驻众生的心间。他为人间留下了无数津津乐道的慈悲故事，更留下了必将千古传承的佛法智慧。心灵法门，
传承着观世音菩萨的慈悲精神，并将薪火相传，普利有情，源远流长。师父要你们人心向善，佛果常存在心，有观世音菩萨的保佑，台长相信心灵法门会越来越好。